真是好太胆。行路去送饭，乃是朝廷创神，一年年杀变传定一心。只怕呀，连万岁也是偏袒给他。遵命，先送份进宫。参见公主，你就会送饭。长辈必胜。送饭，当初你遭王莽所害，落狱凄惨，蒙圣上付出将你救出，你可还记得啦？回公主，神王万岁不喜，并爱位列东朝的太史公。送份此事，运机才行，为应圣旨，东保君王恩义，为百姓解忧啊！住口！在汉室之下，用为有你暗用的叛逆之神，不知公主为何出此法言呀？心知肚明。上爱送份，忠心一片，情忠义贵，亲子一命。后来烹养两死啊，送饭呐！你是才傲松，何从空啊？奇妙本将是应披风，必胜破胜奇妙公主啊！你有言非总是激发论，群神动来乱跳动。哎呀！自怒不输，就是彪。神安的法，理应懂。神之一法是本应懂，奉家体内一生一般用。看家的法，君王传。君神从法来黑皮公，难逃本宫，用怒用皮乱发中。公主从技术不可来贴天表。爱妃太后出杀你时，为何咱不能向天天？哎呀，公主啊！你虽言为贵来战大错，用可铁天来将八乱。太胆送饭你太匆匆，三叉枪锋爱你将命送。哎呀，公主不可，公主不可！
意有理，用你讲来。公主用兵。此枪必胜，不以不太寒。杀劫黎明，两为王，公主啊！向公主。不由面风，心头有待人。遵照万岁旨意，将本府人等抽出名册，按枪发落。遵命。公主，臣民太义，令人敬佩。下官代表黎民百姓，请恩呐！给下官告退了。且慢，来人，以太师空看错。晓得。公主才上，哪有下官的错位呀？坐下，好讲法。请。多谢公主。
闻太时空，漫不经文，才华贵色，本宫想提示一书，当面强告。这见闻金玉之作啊！好，闭灭事后晓得。一书嘅5件事，英雄曾犯意，一路对翠玉，使到性命烈，落入要强回，一书从头时，见死落，哎呀！不可啊！有时送千世清风，有若公主归顺从，进退两难永祖宗。哎，有了，不是一书亦不用，不是一书亦不用，亦不用。公主，方才拜托亚祖，讲到事意未清，必生相爱佛事一书，请公主赐教啊！以此甚好，太本宫与你闹面。公主，唔是客气，请。不言水水流，敢求福翠玉，相思求得你，从容不抢回。公主，下官还有贵事外盼，先行过辞了。宋司空，宋司空，宋司空，佢慌忙而去，难讨讲。宋妃啊，宋妃，亏你身为当朝嘅宰相，列为三公，既然一次怕休啊！太我看来，不念水流水，甘求福翠惠，相识求一地，重用不情回，也没细数从头事，不敢相从。可恨呐！
凤子，方才双方结竟讲了乜解？一言难尽。他敢对凤子以此无礼，太爱在意，并命万岁将他满吹。娘娘，你要叫他回府嘛？孟娘娘为爱肉身，拜托了。娘娘，那公主将宋妃如何反落啊？你想要嫁给朝廷宋妃，真是自作聪明，枉费心机。哈？他看上了宋妃，我召他为东厂驸马。哈？哎，也可以何时好？娘娘啊，这宋妃啊哈，向来就没有适应我啊，都是有人来作对，哎，也对娘娘你呀、也不尊敬哦，哎，用不做的，不给这位驸马。不，你错了。嗯，我错嘞，哪位有错啊？富阳公主平时骄横狂傲，不可一世，连万岁也让她三分，你我娘可为她心意。哎，这要如何是好嘞？事到如今，只能顺水推舟。娘娘，此话用办讲啊？放你过来。嗯，妙妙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冬季有年呀，天无云，迎风爱似水走天空，天上人间人看心。青树碧眼开龙宫，开龙宫。老爷吩咐，老爷吩咐娘家。相公夫人，相公，相哎，夫人也是。相公，你我两人身份不在，却是第一拜中秋佳节庆团圆。是啊，也既然夫人在了有用，操劳过人，为父甚为不安呐。相公，你还记得5年前的进步日吗5年前的今日，乃宋妃平平高高，穷途潦倒，对个破庙之作，望妻子不喜，令我听了盼念自由啊！相公，已经日苦尽赶来，今日又是中秋佳节团圆之日，请相公从严纪
多谢夫人啊。